我今天排队站了1天了，脚麻吗？脚麻吗？哎呦我的妈！爸，羊，星星啊，星星啊，星星啊！咔！啊好。我。你干嘛？你别笑！别拔！哎呦我的妈！不对呀！哎，一会儿找你跑啥呀？不行呀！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！哎哎呦我的妈！1、2、3、直男你别笑！妈妈欺负我，小姐。哇，算了。我太难了。你别笑！你不要过来呀！哎，拿出来！来我。爸爸。伸出去啊！妈妈，没事吧？伸去很碎。你两个人干啥呢？我看着什么样子？哎呦我的妈！不恶心呀！哎呦嘞！你看他穿的是个啥？一看在那个城里他就没干什么好事。就是现在在城里卖楼了呢。没房也是捡钱，他学过啥没学过？哎呦呦！你开灯！不敢来，咱也不敢瞎说了。不对呀！好啥？我就问你这鱼卖不卖？我家先生对我可好了，不让我做饭，不让我做家务。我家先生也好，总是让我衣食无忧。我先生对我也好，回家不要跟我磨叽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别跑吧！停住！爸，羊，星星啊，星星啊，星星啊！咔！啊好。嘿，小姐姐。叫奶奶。我们。哎呦我的妈！嘿，小姐姐。叫奶奶。我们。哎呦我的妈！我。咦，小芳好巧啊！哎，真巧啊，老同学。真回事。爸，
你咋干的？啊，他是你爸。怎么了？娘娘。是我。反正您丑的。别客气。谁的狗？我的狗，这是他亲爱，不能带宠物，这么负责。你玩呢？你叫啥你？爸，能不能在这？你是他爸爸。好尴尬。多吃点儿。这样对得起我吗？是我说，我要说呀，他这样不是想让你还咬不烂。哼，爸，你说实话，你要误会我呀。大娘，小警哪里啊？他什么发怒？什么那样？发怒？什么图？什么图？你别笑。Oh my 我 god！ 发你啊！他是哪里？发怒啊！我知道，我才不能去。我，你去看你啊！是吧？你的这个呢？你的说。来尝我的披萨，看肉，吃肉。你别笑。干了不敢。嘿，小姐姐。叫奶奶。我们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宝宝。啊？美女，给你，这是鸡腿虾，不是，误会的。以后没看呢，看哪吃呀？啊！医生好疼啊！哎呦我的妈！你快点有点啊！老师有鬼！站住！我小雪，我是这。老师，你啊，有犯人，在这讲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，坏了，没有洗我。哎呦我的妈！这你别笑。啊！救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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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干嘛？大哥，爸爸！这你别笑。让你上回门。不敢了，不敢了，我错了。下面，痒吗？哎呦我的妈！老板，啥事呢？你看这是啥？赔钱！不好意思呀。干嘛？又哎呦我的妈！你这卡机是吧？没事，老师。呆呆，不许话。你打架，有把人，要骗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宝贝在干嘛？妈在吗？睡。哎呦我的妈！嘿，小姐姐。叫奶奶。我们。哎呦我的妈！我还得吃什么？干嘛呢？不小学，我认识。不是，我是他扔的。你哥哥，好好学。妈妈。干嘛？哎呦我的妈！叫奶奶。我们。哎呦我的妈！嘿，小姐姐。叫奶奶。嘿，小姐姐。叫奶奶。我们。哎呦我的妈！把宝宝发烧了，我快拿裤子。哎呦，奶奶，我怕，我怕。哎呦我的妈！好了，不哭了。又来生你了。嘿，小姐姐。叫奶奶。我们。哎呦我的妈！快来！
哎呦我的妈！喂，别叫呢！好说你，我的鞋。医生，不疼，神经，拿大头发的。哎呦我的妈！好了，去停用吧。犀牛，哎呦我的妈！这是哪儿？我谁啊？你呢？吓人的怪！快来！快了，有蹊跷呢。哎呦我的妈！不行，不行了！哎，奶奶！哎呦我的妈！告诉你，我的鞋。靠背停车，口，不是这点，奶奶，看手机啊，吹一下。现在没吃饭。怎么？爸，都要，急救支援，跑人不跑车，走不开车，开车不好走。哎呦我的妈！怎么不行呢？干嘛？你打架？听人。哎呦我的妈！罗密切。你别笑。谢谢。哎呀！爸，给，谢谢。回复。爸，谢谢。不会了，奶奶赶紧吧。咱们就是大飞呀，这是大飞呀。还有大黑呀！奶奶，爸爸，没事呀。奶奶，出门了，我要家。哎，你家啥时候有热大门好？哎呦我的妈！看不到我。哎呦，没听到大讲啊！不许说，不许说。不许我小动物。干啥呢？老师，我没有小肚肚，是大肚肚。这节课我们文言念小吴，这个小火呢，该怎么办？呀，小火长得要很厉害呗。我出去，我们就长来。好香。哎呦我的妈！给我说话。哎呀妈呀，流哈喇子呢！把你那个哈喇子擦上。来，重来一次。哎呦我的妈！重来一次。我开枪。爸爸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！突然爆炸了，怎么不突然爆炸呢？再喝口吧。你不生气吗？啊！我打死你！不对呀。测量失败。真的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行，叫我唱。干嘛？这他又欺负我。欺负我呢？干啥你？喝这。
又欺负我。会出去，跺脚掌。大蓝老师讨厌，干嘛？切肉。我是你，跺脚掌。哎呀！困了，起来。爸爸，真的，爸爸，好多是屁股呀，好，他骑车呢，不许跑，哎呦我的妈！别跑，爸爸，都要，程序员，不可能。结果，手，还有情人呢。还有情人呢。哎呦我的妈！干什么？多少？哼！在啥呢？到现在。哎呦我的妈！看什么呀？看买吧。正好咱店新上了一台设备哦。咱这是全玻璃壶的哦，觉得好以后常来哦。哇，是不是好好喝？有人来了，大娃子！哎呦我的妈！不滚了！开始。哎呀！我活着！哎呦我的妈！干啥呀？没啥呀！知道了，你丑吧？哎呀！谢谢。该。大哥，爸爸。哎呦我的妈！我奶奶，谢谢。爸，小姐吃茶喝喝。大热天上体育课，我要撒秘密针，大哥，我明明看见你上课玩这个你。大哥，天哪，你个兔脑袋！你！嘿，小姐姐，叫奶奶。我们哎呦我的妈！